上海的榜一大哥啊，沪 B 的啊，今天来到苏州啊，找我换个变速箱油啊，然后再给他这个方向球头这个橡胶道换一下啊，老化了烂掉了，里面的油还很漂亮啊，看到吗？对，这个胶道换一下以后，这个球头就不会磨损啊，这个也烂掉了。这个奇骏是通病啊，新的胶道装上去，找个东西顶住啊，32大套筒一敲就进去了，很完美啊，非常 nice。换4个这个橡胶套，还有这个三角臂上的也烂掉了啊，给它换掉啊。然后这个变速箱油的自滤芯给它换一下，原厂的啊。小张只用原厂的东西，装上很漂亮，很完美。关注小张，修车不慌。